各位学弟妹，大家好，我叫许宏斌，毕业于94级的财管系。当初选择升学这条路，很幸运的当年应届考上了3所研究所，包含中央企业、高科大行销以及高运大等相关系所，而且同学之间也相继的考上了东海、淡大、彰师大以及云科、高科等不同领域的系所，各自在不同的系所发挥不同的长才。就我所知，学弟妹之间也相继考上了云科、成大以及中正等不错的学校。其实，在选考研究所的同时，心中有着极大的矛盾，因为系上其实要求很多证照的考试，例如选择权以及期货的相关证照。但是在准备研究所的之后，我深刻体验到，证照系上要求证照的考试，其实就是在帮助你减少准备的科目，因为其实研究所考试科目也包含了期货及选择权。也就是说，我在准备考试科目的范围内，我比其他大学生具有更大的优势，因为我少准备了很多科目，而且系上的教学偏向于理论的教学，也就是统计以及经济。就统计跟经济来说，研究所考试科目都是理论的应用，而系上的理论教得很扎实，所以不管研究所题目再怎么变，基本上都难不倒我们这一些要考试的人。所以当初我们真的很幸运能够考上学校，而且证照的方面真的加了很多的分数。或许对于即将报考4技的各位学弟妹来说，有点言之过早。But anyway， 因为不论是升学或者是就业，都具有极大的相关性。证照是帮助你加分，而不是增加你的压力。而系上对于功课的要求，也只是增强你的实力，让你的实力更加的扎实而已。所以不论升学或就业，我相信财管系都能够满足各位不同学弟妹的需求。在此，学长先预祝各位学弟妹能够考上理想的系所，且能够以高科大财管系为你们的第一志愿。谢谢。